中国的影视节目书籍越来越多走进阿拉伯国家的千家万户，汉语热、阿语热蔚然成风。今天部长会的现场专门展示了送往中国空间站的阿拉伯国家和阿盟的旗帜，就在我们的背后。我们将在会后啊赠予阿方，它将成为中阿友好超越时空的永久的纪念。